大家好，我是吴晓老师，欢迎大家来到会计3分钟的课堂。今天是2022年的第一节课，我们现在思考一个问题，就是你为什么要学会计啊？那好多人会说，老师，我有个天经地义的理由啊，就是我要考会计证啊。但这个理由呢，其实离你比较遥远，而且比较抽象。现在是6月份，如果还是次年的5月份考试的话呢，你看，大概有1年的时间，太遥远了啊。那你说你要考会计证，那其实现在考不考得下来，你也不知道啊，所以它比较抽象啊。那这个又遥远又抽象的理由呢，它不足以支撑你从今天开始每天都去努力的学习啊。那接下来呢，老师给你说一个理由啊，你看是否能够支撑着你从今天开始每天都去努力的学习啊？就是对我们大多数人而言的话呢，我们都是一个非会计专业的人员，也就是你们经常说的是零基础或者是会计小白啊，你不知道它，你学完它之后呢，你就知道它了，知道它之后呢，你就有用嘛，对吧？要去用它。那我们在生活中的话呢，会看到很多事情啊。有一句话呢，叫做是眼见为实，耳听为虚啊。那等你学完会计专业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，你可以透过这个表象来看它的实质，就是眼见的也不一定为实了，耳听的也不一定为虚了啊。你是把你看到的和你听到的这些数据呢放到一起去做一个分析啊，然后得到那个离真相比较近的这个结论，然后拿它来做决策。如果你做决策这个事儿呢，刚好和赚钱有关系，那你就比较容易的准确获利啊。那这个还是有点抽象啊。那老师现在呢，给你举一个案例，让你有一个想象的空间。我们来讲一个人啊，就是马云，大家都很熟悉啊。虽然他现在是是非非的，我们不讨论他的是非，我们就去讨论他是如何赚钱的。用现在的流行说法呢，就是他是如何搞钱的啊。那在他整个搞钱过程中呢，他就是不断的加强自己的卖方角色。就这个事儿本来他就是一个卖方啊，他就去巩固他的地位，不让别人代替，或者这事儿压根儿就和他没关系啊，他创造出来一个东西，让自己变成卖方啊。变成卖方有啥用呢？就会有收入呀。当你的收入大于你的成本的时候呢，你就会赚钱呀。这个逻辑很简单啊。我一件事儿一件事儿来跟你们说啊，你一个一个去听。首先，我们熟悉的话呢，就是它有这个淘宝，对不对？那淘宝上呢有很多的商户，你想用我淘宝这个平台呢，你就要给我马云交一个管理费。你看我赚着钱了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个东西叫做余额宝，余额宝有些人知道，有些人不知道啊。我稍微说一下，它是个啥东西呢？就是你投1块钱进去，等你出来的时候呢，可能是1块1的收益，就你可以从中获得好处啊。这是马云他们推出来的一个产品。你看它这种感觉是不是特别像银行呀？啊，银行我们存钱是有利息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想存就存进去，不想存呢就给它取出来，活期存款不就是这样的吗？余额宝和它非常像啊。那你俩既然很像，那我为什么要用你余额宝而不用银行呢？是因为余额宝在2013年6月份出生的时候呢，它是这么说的啊，说你1块钱就可以来买这个余额宝的理财产品啊，你想买就买，不想买呢，你就可以赎回，非常灵活自由。在当时呢，他也开发了一个手机软件嘛，也很好用。那个时候网络银行都不是很好用啊，你去银行存钱取钱，你还得去到这个银行去办理这个业务，就比较辛苦啊，它就比较方便了，对不对？而且比较自由啊，对不对？但这2条呢，不足以让大家把钱从银行放到他的余额宝这里来的。它出了另外一个规定，你们来看一下啊，就是它就有点像这个银行的活期存款，但是呢，它给你的好处呢是6.3%，你听着不大，对不对？那同期银行的这个利率是多少呢？是0.35%啊，这样一看就知道了，它们相差18倍。所以一个正常的人的话呢，他就会把钱放到余额宝里来，因为他拿到的好处高呀，对不对？但你不要忘了啊，他是有群众基础的。你看，他淘宝上有很多卖家，这些卖家赚了钱之后，想让钱生钱的时候呢，他肯定不放到银行了，这下他就放到余额宝嘛，因为大家是老朋友嘛，都彼此知根知底，不怕你骗我嘛啊，所以他就把钱放到余额宝里来了，因为这个有利益在这儿吸引着大家呢啊。这个利益有多么大的作用呢？就是这个余额宝从2013年6月份到2014年的6月份，它从它的资产的0元啊，然后就变成了一个5741.6亿元啊，吓不吓人？同学们，这个数据从0到了5741.6亿元呀，就因为大家都不傻呀，我把钱放在哪儿给我给的这个好处高，我就用脚投票，我就去哪儿，所以钱全跑到了马云这儿来了啊。这个过程中你说，老师不对呀，这是马云还要给别人给好处呀啊，马云好像吃亏了呀。但请你留心了，这个地方出现了这么一大笔钱，马云干啥不行呢？
那他当时房地产比较火爆的时候，他可以拿这个钱去投资房地产行业呀。那马云把这笔钱，他本来没有呀，对不对？他本来有零嘛，他现在通过这个政策呢，把这些钱吸引来了。吸引来之后呢，他又把这些吸引来的钱拿去做投资。好比投资房地产行业，他当时收益是在30%，后来慢慢医药行业好了的话呢，收益大概在50%。哎，你发现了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？你发现了吗？就是他其实马云是拿别人的钱在赚钱，后来再给别人一个6.3%的一个好处。他因为他给的好处比银行给的多嘛，所以大家就愿意把钱放到余额宝里来。大家觉得能拿到6.3%就已经很好了，我才不管你马云赚了30%还是不赚了50%。所以在这个过程中，马云抢占了谁的卖方市场呀？抢占了银行的卖方市场。本来这个钱应该存在银行的，银行应该拿这个钱去做投资的，或者去放贷款去赚更多的钱的。哎，结果现在被马云给吸引过来了，吸引到余额宝这儿来了，越吸越多，越吸越多嘛，在当时。所以你看，他给自己创造了一个卖方市场，用余额宝，对不对？抢占了银行的一个本来的卖方市场，所以这个过程中，他和银行的仇恨就出现了啊，就是夺了人银行的钱财嘛，视同于杀人性命嘛，所以他们是有仇的啊，就这么一个原因啊，能听得懂，对不对？好，再往下走，这个还不厉害啊，好多同学说这已经很厉害了哈，不厉害啊。后来你们发现，就是它又出来了一个东西，叫做花呗。哎，这个花呗你有没有用过呢？啊，还是有些人没有用过的啊。它就有点像这个银行发行的信用卡。哎，你说老师他怎么老去抢银行的饭碗呀？因为银行赚钱呀，银行是躺着赚钱的嘛，对不对？就这个花呗有点像银行的信用卡，就你没有钱本来啊，现在呢我可以帮你先付这个钱，你过一段时间再给我就好了，这就叫花呗啊。那现在很多人在用嘛啊。那在用花呗的过程中呢，你看上去，哎，这是马云是好人啊，对不对？你帮我先把钱掏了，然后日后我再还给你，相当于你马云借钱给我了啊，你是好人啊，对吧？但其实不是啊，在咱们这个财务的世界里面呢，它的真实关系呢是这样的啊，我们假设啊，这个用花呗的这个人呢是小 A。我们给他的金额稍微高一点，是小 A 啊，给他金额高一点，大概是一个1000万的样子啊。那小 A 其实产生了一笔负债，你想对不对？就本来他不欠马云的钱嘛，现在花呗出来之后，他欠马云1000万，因为他需要用钱嘛，他就欠着了。那对马云而言呢，这不是坏事儿，同学们，马云拥有了一个应收款的权利，就是打个比方啊，20天，20天之后，我马云是有权利和你这个 A 要1000万的，这是一种权利，它是值钱的。对马云而言，这就是一项资产了。我不深入讲，我稍微提一下，它就是一项资产。如果是一项资产的时候，啥叫资产呀？你的房子、你的车啊，如果都是你全款买来的话呢，那就叫你的资产。你再卖掉，它是不是值钱的呀？所以马云会把这个应收款的这个权利，听好，它是虚拟的啊，这个权利给它卖掉嘛。他真的会把它卖掉的，所以其实马云看上去是帮你带电了一个钱啊，看上去他吃亏了，其实他不吃亏。你看后面马上我要讲的这个事儿呢，看他是如何赚钱的。他把这个1000万的一个应收款的权利卖掉了。啊，他卖给了甲公司，多少钱卖的呢？哎，他就卖了一个800万。这个过程中，马云是不是吃亏了200万呀？但是他马上就手里拥有了800万呀，他还可以再给别人再去作为自己的本金借出去，或者去做投资。但他快速的是不是就获得了真金白银的800万呀？那这个过程中说好了，甲你可以等到20天之后，你去和 A 收这1000万去，你这一下就赚200万啊。但是甲也不傻，甲又把这个收款的这个权利给卖掉了，他是900万卖掉的。他卖给了乙啊，乙呢就拥有了这个收款权，对不对？那乙干嘛呢？乙他把这种权利呢做成了一种产品，金融产品，就去发行了，就去卖给其他人了。说，我这个金融产品的收益是比较高的啊。谁要来投资，你就来投资吧。假设这个时候有个 B， 也是个个人啊，他也可以是公司，可以是个人，可以是团体，他就投资了这个理财产品，他就等着日后赚钱。但是他们之间要有一个关系，我不知道你感觉到了吗？你看，如果到期了 ，A 把钱还了，那甲满足了，是乙满足了，是 B 也满足了。对不对？在这个过程中嘛，他们都会有各自的收益要去计算的。但是如果 A 不还钱呢？好了，这边就收不到钱了，那这边 B 的这个投资呢，这个地方就没有赚到钱啊 ，B 也没有赚到钱，是不是就有风险呀？所以这个过程中呢，就怕有这个风险啊。乙呢就怕这个钱万一收不回来咋办呢？好了，他又找了一个丁，保险公司，保险公司从这个事上也能赚到钱啊，发现了吧？所以你会发现。因为有了 A 这个角色的出现，后面的甲、乙、丁、B 他们就都出现了，包括马云本人就都出现了。出现的时候呢，他们一定都赚着自己的钱呢，就都能赚到钱。具体怎么赚的呢？咱们不是在今天讲的啊，就他们都能赚到钱。所以我们把它再挡起来。你看，
本来啥事儿没有，对不对？哎，就因为有了花呗，你看这一串串加上马云，他们就都出来了，都有利可图了。所以在这个事情中，其实是一个陷阱呀。这个陷阱坑的是谁呀？坑的就是小 A。但是从表面来看的话呢，小 A 是占便宜的啊，好像先花了别人的钱，还挺美的。而且这个过程中呢，哎，还没有利息啊。所以这个有一个陷阱在哪儿呢？就是小 A 为什么要去花这个钱？现在有一种说法，就是说，哎呀，你花的多，你才会挣得多，对不对？看你花到哪儿了。如果你纯粹就是把这个钱拿过来在淘宝上消费了，吃喝玩乐了，这个钱就是被你消耗掉了。那你日后要没有赚钱的途径的话，你是还不上这笔钱的啊。那还不上这笔钱的时候呢，你就得想办法去从别的地方去找钱来还这笔钱，因为你想保住自己的信用嘛，是这么一个逻辑吧？那我来打个比方啊，就是到期了。还不上，还不上之后呢，你是不是就要去和这个EFG 这些网贷？其实这些网络贷的话呢，其实它就是一个影子配合者，他就知道你还不上了，然后再去找他们去贷钱。贷钱的时候呢是有利息的，有手续费的，他按天给你算的，金额很少，就勾引你、吸引你去从他这儿再去借钱。但是我们保不齐这个时间长，对不对？或者数量大，最后其实利息是非常高昂的。因为这个 A 呢不想让自己的信用受到损失嘛，就因为这样呢，所以这个乙呀在发行这个理财产品的时候呢，他估测过了，这个钱大概率是能够收回来的。在整个贷款市场里面，谁的信誉最高呢？个人的信誉是最高的，他这种应收款呢是质量非常好的，一般95%都能够收回来啊，所以大家愿意去把它卖掉买入，卖掉买入，然后这个 B 呢愿意去投资这个理财产品，因为它回报比较高，所以我们可以推测到 A 呢，如果真的没有钱的时候呢，他会再去别的地方再去借钱，那个钱就有利息了啊，然后呢再来把这1000万给还上，就是变成了拆东墙补西墙，驴打滚的利益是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，最后真的就是利息是比本金要高的啊，负担会非常重。马云这儿没给你收利息是对的，但是你难道就可以保证这个 EFG 不是马云的人吗？啊，因为他有你这批数据呀，所以他会在准确的可能在10来天的时候呢，就给你推送一个消息，告诉你，你看 E 这儿有利息啊，这儿有可以给你贷款，它的利息啊相对比较低啊 ，F 呢相对要比这个 E 再高一点，G 呢再比 F 高一点，你选一家来贷款吧。后来你发现你没有钱，你就从 E 这儿呢贷了款。把花呗给还了啊！过2天的话呢，你发现你还是还不上钱，你又从 F 这儿呢又贷了款给 E 又还了，它的利息一家比一家高。后来又从这这儿贷的款呢给 F 还了，利息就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。这就为什么咱们现在有一个现象呢，就说这个大家攒不住钱，你的钱都去哪儿了呀？你的钱都是还利息了，其实你们想想对不对？就是大家现在消息太发达了嘛，就去各种广告、各种宣传，就去让你花钱啊，就像你。本来挣的钱就不多，对不对？就要去喝个星巴克啊，就觉得自己生活太苦了，我喝个星巴克，让我自己开心一下，但那是要花钱的，就是你要理智的去想，你喝星巴克这个钱，如果是你赚来的，那你喝，对不对？但如果你是借钱来喝星巴克，那就不要喝了嘛。你就回家喝个速溶咖啡，不是一样的吗？他花的钱少吗？所以你这么听完之后呢，你可能会得出来这么一个结论，就是要把钱留在自己的手里。听好了，要把钱留在自己的手里。我们可能不能像马云这样去做这些产品出来，但是我们作为一个基本的正常人呢，就是你从现在开始，你要去拒绝借款，拒绝高消费。你赚钱了之后呢，你放在手里，你去投资一下余额宝，让它资产生钱。你不要去给自己创造出来那么多的负债，因为从你借钱的一刻起呢，他用后台大数据就可以分析出来你是消费了。而不是投资了。所谓的投资就是这1000万花出去之后，他会领这1500万回来啊，或者就是1000万也回来了，是10万块钱也回来了，你是不是赚钱了呀？但如果是消费，你放心，这1000万就没有回头钱了，你就不断的去借钱，不断的去补这个墙，然后你就不断的去背负这些负债。看上去你日子好像过得很好，但你都是借钱在花钱，这些钱都是有利息的。花呗没有利息，但是他推测过你的下一步行为。他就知道你还不上这个钱，你就得去找 E、找 F、找 G、找这些有利息的钱，最终就陷入了这个负债的一个陷阱。你们看看你们生活中的人呀，或者你自己是不是这样的呀？如果是，同学们马上停下来，省吃俭用，把这些钱还上，不要再去借钱。所以现在网上很多的消息就告诉你说，哎呀，你看你的微信可以借钱，你的手机号可以借钱，他们玩的都是马云玩剩下的，他们玩的都是花呗这个模式，但是他们没有马云玩的好，为啥呢？因为你看马云他是有一个体系的，他余额宝
当年出来的时候呢，是在淘宝这个地方有很多卖家，卖家有钱，愿意投给他这个里面，愿意相信他，哎，大家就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大家都放到这个余额宝里来了。他当时推出花呗的时候呢，是因为他在淘宝这个平台上有很多买家，就像咱们这些个人客户，他没有钱，少量的金额，我可以让你先当信用卡一样去用嘛，银行可能不批你信用卡嘛，我批给你嘛，你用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利息嘛，啊，但是他后面是有这么一堆人存在呢，啊，他可以拿到你这个数据，最终你用的这个钱会是有利息的，但是在花呗这儿是没有利息的，因为它有一个淘宝平台，它可以支撑着余额宝和花呗很强大的去继续做下去。所以它就可以产生很多的应收款的权利卖出去，然后呢它再打包做成一个金融产品、理财产品，再继续去卖去发售。那这个过程中呢，你们会发现一个实质的现象是什么呢？那这个 B 呢也和这个 A 呢，他们能不能直接来搞一下呀？A 直接透过这个透过这个现象来看到本质，说好了 ，B 你直接把钱借给我啊，我给你一部分利息，就这个利息算完之后呢，合下来要比他贷款要低嘛啊，这是不是就是一个实质现象呀？还不如直接去借钱好呢，对不对？借有利息的钱，你比一下这个利息相对低一点。如果你拿这个钱是做投资的话，这样是不是做更划算呀？绕开这些人，因为这些人都会从你身上赚钱打你主意的，但是你会发现他又绕不开，为啥呢？因为 B 宁可去买理财产品，也不会把钱借给 A， 因为他会想的，我又不了解你，对不对？那我又不认识你，我为什么要把钱借给你呢？你万一还不起怎么办呢？所以就注定了他俩不可能碰到一起去，他必须通过这个路径，去做这个理财产品，他必须透过这个路径，他去借钱，必须让这些人去剥削这个小 A。那就很可怜呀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在现实生活中很多的一些广告呀、宣传呀，其实都是在剥削你，看上去好像是一个好事儿，其实是一个坏事儿。所以听完这个课之后呢，你可以把花呗给停掉了啊。当然，可能马云知道我讲这课之后，想过来打死我，就是这个离我们还比较遥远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觉得我讲成这样一个脉络图，你应该有想法了。就是这个课件一定要去看视频啊，听我估计你有时候会听乱了啊。所以我们说资本市场是复杂的嘛，老师用你一个没有什么储备的人的一个状态给你讲一下，日后我们学多了啊，我们就会讲更复杂的。那这个离我们比较遥远，我再给你说一个更近的啊，就是我在开班会的时候呢，我们有好多学员都是有自己的企业。当时有个学员呢，他是做这种内衣的代理商啊。他说：“老师，我为什么要跟着你学习呢？我就奇了怪了啊！我每年很努力的做生意，我的走货量也很大，我的销售额也很大，但我就感觉我没赚啥钱啊。像这些做生意的人呢，他们就觉得每年赚个几百万都叫没赚钱啊，因为他的走货量太大了。他说我就想学学会计，我到底是哪儿出问题了呢？啊，因为我们每次上课呢会讨论一些案例，我们当时刚好学到这个借款和利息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他这个案例拿出来说，他就跟我们说了一下，我们就分析了一下，他是这样的啊，你看他是一级代理啊，一级代理，然后他上面呢是有一个这个厂家，然后呢他下面是有2级、3级这些代理，但他离他近的呢就是2级代理啊，他是这个内衣批发嘛，那他们就会出现他们的这个模式就有问题啊。他说完之后，我告诉他是有问题的，我说你们听听，就是他从厂家拿货的时候，人家厂家现在不赊销，你必须给我全款，我才给你发货啊，因为厂家特别害怕就是这种应收款收不回来有风险啊，厂家多鸡贼呀，对不对？因为他那个布呀、机器呀，他都是要花钱的嘛，所以你想拿货，你必须就是给我掏钱啊，就是证明他这个很强势的一个卖方市场嘛。好了，他拿到货之后呢，他给2级发货的时候呢，2级是先拿货后给钱的。如果这个人品比较好的话呢，就早早的把钱按照规定的时间还回来了。如果人品不好的话呢，你就要钱特别费劲儿，而且要好长时间。这个过程中把1级代理给坑了，因为他自己以前不觉得坑了他呀，为啥把他给坑了呢？那就是说，你看这边是先拿货后给他付钱的啊，这边呢是让他先拿钱后给他发货的，那就有时间差了。那如果刚好这个1级代理现在需要去进货，那他就没有钱。没有钱怎么办呢？他就只能去借钱。借钱的时候呢，他一开始也会去刷一些像花呗呀这种免息的啊。后来发现到了日子还没有回笼资金，那我就只能去借有利息的了呀。越借利息越高，越借利息越高，而且他的金额又比较庞大。所以这样一来呢，他莫名其妙的就支付了很多的利息，那他赚的钱可不就变少了吗？啊，所以这边呢打了个时间差，这边打了个时间差，最后就坑了咱们这个学员了。
他后来就说，老师，你看我销售额很高，我利润很低。我说你变一下。啊，你变一下，你去给他分类，你把你的2级代理商分类，这种经常回款很快，对不对？人品很好的呢，你还用老政策，因为他会拿你的货走嘛。你也要向马云学习嘛，你要加强自己的卖方市场呀。你不能说你不拿钱我就不给你卖，你可能没有这个厂家这么强势嘛啊，你不是唯一嘛，你没有厂家强势，那你就说你这个优质的2级代理呢，还用老政策，对不对？先拿货后付钱，你把货卖了之后，我们大家都当卖方市场啊，去坑那些个人消费者，包括你和我都是个人消费者啊，然后我们还这么合作。对那种就是时而回款时而不回款的人呢，那我要求你先交一定的保证金呀，然后你把货拿走，你再把后面的款给我补上。对那种信用极度差的人，你必须先付款后拿货，否则我不给你货。为啥呢？我给你的货之后，我有垫着我的一个资本，还垫着我的一个货品，我太亏了。所以最后呢，他就改变了他的这个模式之后呢，你发现他的这个走货量可能小了，但他回款速度快了呀，他的利润高了呀。所以你要想清楚这些钱和事儿的关系之后呢，你其实会及时的调整你的状态，最终你赚的钱就会比较多，那就比较开心呀，那就比较有动力呀。那你让我学这些知识，我愿意呀。我在刚才这些案例中，从老师的描述中，我至少知道了什么收入、费用、利润、负债、资产，这些东西啊，那我知道了呀。但是我想更深入的了解它，去用它。那还是需要去学习的啊，因为我们说财务知识可以是我们的一个武器，你把它学通了、学明白了，它就可以很好的保护你啊，然后让你去赚钱。如果你是一个一瓶子不满是半瓶子晃荡，那你放心啊，它不但不能保护你，它还会伤害你，因为人家说不骗懂的，也不骗不懂的，就骗那不懂装懂的啊。所以你看你想成为哪一个角色？还回到我们刚才那个话题，就是考试的这个事情，就是好多人会说，老师，我可能拿这个证找工作。好多人说，老师，我是做企业的，我不需要找工作，我就随便了解了解啊。你要一旦有这种想法呢，你就是学不好的，学的也是白学啊。就是你如果一旦学这个东西了，你就认准了，我就要考证，我就要把这个证书考过。为啥呢？它检验了我呀，我是一个合格的这个财务者，或者是会计人士，那我就可以把这个工具用得很好。我不要去说了解了解，随便随便，那日后这个东西也跟你随便随便啊，分析出来的数据就都是错的，就都没有用。大家听懂这个逻辑吧？还坑你啊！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，我们要树立一个理念：要么我不学，要学我就往死里学。这个证我必须得考下来，因为我要成为一个合格的财务者，才能把它用好啊。好，这就是咱们今天的内容。那下节课我们正式来把这个教材拿出来，我们到底去学这个资产负债呀、利润呀、收入呀都是个啥玩意儿啊？好，今天就到这儿。